我们现在所处的位置是在中国大熊猫保护研究中心雅安基地，然后我们的牛奶妈正在给我们的天宝准备今天的食物。奶妈，今天我们天宝的食物都有些什么呢？我们下午第一餐准备的那个天宝的窝窝头，这是天宝的窝窝头和那个水果就是胡萝卜。对。他最近的饮食状况是怎么样的？天宝的话还可以，就是窝窝头也喜欢吃，这个胡萝卜也喜欢吃。然后每天，下午有2餐。下午是有2餐。对，这是下午的第一餐。哦。这是我们自己制作了那个饲料坊制作的一个窝窝头，像极了面包是吧？是像极了面包。所以他喜欢这种食物吗？一直还是喜欢这个。他有没有？他应该是那个胡萝卜、窝窝头都比较喜欢的，这个天宝不太挑食。哦。所以他没有什么偏好的，基本上都比较喜欢。对，就是基本上你给他这几种，我们平时给他的那个窝窝头，就是水果还有窝窝头嘛。它其实都还挺喜欢的，它没有像其他有的熊猫会，就是我们也会尝试先给它窝窝头，先给它胡萝卜，有的熊猫会先选择一样，但是天宝还好，就是基本上感觉像那个有的孩子不太挑食的这种感觉。哦。天宝还是很可爱的，是吧？他的一个性格。比较听话，长得挺帅的，我觉得。挺帅的。然后我们知道我们的天宝是不挑食，然后也是长得很帅的一只大熊猫。现在我们的奶妈跟我们分享。那接下来。长得挺帅的，我觉得那个天宝属于就是五官长得挺标致，然后体长嘛，我们叫体长，就是像那种成年男性的，属于我觉得长得比较结实、高大的个子比较高的那种男孩。好的，我们接下来这是天宝的一个内卷房间。房间，然后接下来就会进入到一个天宝的一个加餐的一个时间。天宝宝，天宝。哎呦，你晓得你吃的吗？乖，来，乖哈，天宝，来。天宝，这边有吃的哈，你乖乖的坐着，是不是啊？今天的猪肉好吃吗？是不？馍馍也好吃，嘎，乖乖的吃哈，吃了自己出去耍，好不好？天宝。胡萝卜也好吃。你看，长得帅帅的，是吧？吃也吃得香香的，是不是啊？天宝最乖。哦。掉了一个嘛，掉了个这，来，天宝这边我给捡起来了，这边那儿没得，这我给捡起来了的嘛，有没有看到？快来，吃，乖，以为没给捡起来吗？抓到嘛，乖。天宝最乖是不是啊？还有捉到也就捉到的了哈。
乖乖的吃。来，吃了等会儿自己吃竹子哈，听吗？听没有？掉了要掉了。这只吃了，等会儿又吃好。今天的竹子香吗？今天的竹竿好吃是不？竹竿都吃光了。等会儿再给放点新鲜的竹子，好不好？天宝最乖是不？吃了就出去玩哈。自己吃哦。天宝，那是同事。哈。你看啥子啊？听到啥子哈？还有蚊子在这飞哟，蚊子咬不到一把，蚊子不准来哈，自己乖乖的吃哈，没有了，等下下午又吃哈，听没有？下午又吃哈。然后我们的天宝还是恋恋不舍哈，但是我们的奶妈已经开始给天宝准备外圈的食物哈，准备一些竹子和竹笋哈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将去在外圈更多的了解到我们的天宝的一个状态，最近的一个情况。我们看到我们的天宝已经来到了外圈哈，然后我们的牛奶妈刘春华姐也来到了我们的外圈哈，然后我们春华姐可以给大家打个招呼，给我们的观众朋友。那个我们现在看到是天宝啊，天宝就是它这个就是一个平时的一个状态，这是它的室外的一个花园吧，就是我们叫外运动场。然后这段时间这个野花盛开的时候，它自己平时也是这样，就是吃完以后它会出来这边溜达一圈，然后你看它溜达的地方基本上就草就没长到那么茂盛哈，当然也是平时一个对它来说是一个休闲的一个环节吧，应该是一个时段吧。就是对他的熊的生活就是怎么吃好那个玩好吧，可能对我们来说看起来就是这样的。所以它到秋季它的活动量大吗？相对来说比夏季的话可能会叫逐渐增加吧。然后包括那个采食量也会持续到冬季，可能就是食欲比较最旺盛的一个季节。就是跟人的我觉得有点类似吧，应该是对。是现在是不是在贴球标的一个过程？也这个是也可以这么讲，但是我觉得也不太明显吧。他应该是说，只是说这个正常的话，他也会这样出来活动怎么样的？这个他已经像天宝的话，其实已经接近成年了，他也没有我们想的那些他的活动的一个量，还有一个范围，基本上我感觉就在这个圈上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固定一些，就是比较规律，对，比较生活比较有规律的这种的。那他也比较自律哈。
那那它现在个体型长得是比较标准的，然后每天我感觉可能就是属于那种生活比较有规律的人，然后就是这种感觉吧，可能。那它会有一些比如说疯跑啊或者锻炼这种状态吗？基本上我感觉它就属于生活规律的这类了，还是没有的。就是基本上每天会在就是这个区域会活动，然后就是后边那条路它会去走动，就是那个树林的那个房子背后那条路它也会去走动。平时基本上就是吃了就睡，然后就这样，它就感觉就是比较怎么说了，成年人比较稳定的生活的一个状态，我感觉就是。那他现在的体重大概是多少现在137左右。当然？137。可能到冬季的时候会长一点点，就是到冬季的时候。冬季还会再长。对。所以他是更喜欢这种寒冷的一个就是这种凉爽的一个。对，这个季节其实是大熊猫相对来说，就是包括到冬季，应该是大熊猫比较喜欢的一个温度湿度，就是排除那个炎炎夏季嘛。其实大熊猫皮厚，那个毛也比那个知道就是2层毛嘛，可能就是冬天比较好，夏季就比较怕热嘛。像现在这个温度还有持续到冬季，都是大熊猫相对来说比较喜欢的一个气候吧。我们刚刚也提到哈，天宝是一个比较帅哈，长得比较高大的一个对，一只大熊猫。然后它的一个性格，您觉得是怎么样的？我觉得它的性格就是看起来，属于那种虽然长得个儿高，就是也健壮，但是性格还比较，随时感觉就是我们人叫它，怎么样，就是还很有感觉，比较亲和人的那种感觉吧。就是我们人叫它，它会知道，就是感觉就是信任度对我饲养员的信任度还是很高的。就是能听到我叫它，它就知道那肯定是给它吃的还是怎样的。总之来说，它不会不信任你，就是这种感觉。还是很粘人吗？对，就是很容易。它哪怕在外边玩的话，我们很容易把它叫回来。就这种，它不像有的熊猫可能在外边玩，你叫它远了也不听到也不会回来嘛。这种天宝的话，我觉得它还属于性格比较，也不属于那种很急躁的，就是属于那种性格比较平稳的那种。对，比较平和的。所以您是怎样跟他建立这样的一个？这个是靠时间积累来的。其实应该是，就是每个人，我觉得那个人和熊猫之间，其实它还是需要一定的时间，建立一个信任感吧，应该相互的。因为熊猫它虽然是说没有我们想的那么智商情商那么高，但是它至少有一个最基本的，可能是有一个信任度和安全感，应该是这种肯定还是有的啊。你长时间，就像我们刚才平时饲喂的时候，哪怕所以我们每次就是每个饲养员吧，你涉及到换一只饲养的熊猫，他会长时间的给它交流，就是说一些就是可能在有的人看来是不能理解也好，就是熊猫怎么会能听懂我们人讲话，是吧？但其实它可能是听不懂的。但是我想的是，我们会平时跟它交流，其实起的作用是让它熟悉我的声音也好，就是哪怕我们那个饲养员每个人的那种体位也好，其实这个也是给它一个熟悉的一个信号，其实是。这就相当于一种安全感的一种建立。对，你就让他知道我对你是友好的，我们是朋友，就是这种感觉，它是会有的。就是，所以有的熊猫它会在新的环境，就是包括人，我说的是，就是包括人，新的环境、新的一些人物出现的时候，它会有一些有的熊猫会有一些不同的反应，也是这种情况来的。那我们看到我们的天宝哈，应该是听到了奶妈说话的一个声音哈，就一溜烟的跑到了离奶妈近一点的这个位置哈。天宝。一下子在喊你吗？快吃哈，天宝。这个就刚刚应和上了，就是奶妈说的哈，就是我们的天宝是比较喜欢靠近人的，比较亲人的一个状态。
然后也比较信任我们的奶妈。那奶妈有没有什么印象深刻的故事可以和我们分享一下？印象深刻的故事哈。我想到一个，就是我记得，就是我刚，有一段时间他就是在外边，就是爬那棵树的时候，就是我们看到那棵大树的时候，其实天宝他平时就是不像那个小时候那么顽皮，就是每天会去爬树的这种，他不属于经常爬的这种。现在他就是上次他爬那棵树的时候，我就感觉就是那个树丫可能马上会断了。然后因为我们当时也在这边嘛，看他正在爬树的时候，我们觉得那个树丫快断了，告诉他说天宝，哎，你快下来了，那个树丫会断了。然后我们其实是感觉他肯定是听不懂的，其实是，但是后来他真的是下来了，回来了。哎，我们当时说，当然不管是巧合，但是我们总的来说，可能是因为他听到我们呼唤的声音，可能他根本没懂是树丫断了，但是他知道我们在叫他回来，这个是肯定的，他就真的是下来回来了。这个我觉得还是，感觉就是还是有那种感觉，还是比较，对，还是比较听我们的那种。会不会有像这种事件的发生，会不会有成就感？像就是毕竟有这样的一个过程。应该是说，他还是很信任我吧，这种感觉还是有，感觉还是我说什么他是相信的，就这种感觉可能是有的。可以听见我们的，听过我们这个故事之后我们还是觉得人和动物之间。特别和大熊猫之间我们的春华奶妈和大熊猫之间的这种故事，还是值得大家去细细的一个思考人和动物之间也需要这样的信任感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将去到另外一个圈舍，去看到我们的香香。